我们现在走在夜晚的摩加迪沙。摩加迪沙真的有别人说的那么夸张吗？带你从我的视角来看看索马里摩加迪沙，没有安保，没有导游，坐当地人坐的交通工具，吃当地街边的食物，深入索马里，深入摩加迪沙。现在是晚上7点，摩加迪沙真的有人说是恐怖之都，我觉得还好吧。我也没有安保，我们自由行啊，纯自由行，就自己溜达。摩加迪沙的夜啊，晚上还挺热闹的。这条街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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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车不多，出租车很多。警车也没有很多，但是路上还是有一些这个检查点啊，防汽车炸弹。他们会查汽车，但是不查突突车。这一堆堆的茶摊儿，生意还倍儿好，不错。这边是什么？啊，这牛怎么就在路上啊？啊，有点狠啊！这在路上可还行。摩加迪沙的突突车大军被印度垄断了，这相当于，看看这多少，天，亮堂！你看这个街道的右侧全都是夜市，卖鞋的，卖二手衣服、新衣服，真挺好的。风有点大，现在也是风季，卖根拐棍儿，这边人喜欢拄拐棍儿。这摩加迪沙竟然是一个相当正常的一个城市，这也是一个大超市，Hayat Market。摩加迪沙相对而言还挺不错的，我觉得这儿现在晚上我在这儿溜达，我觉得还是挺安全的。你看后面也有不少高楼啊，感觉这个在市区里面没有这么敏感，这么危险。但是如果你要去郊区的话，就不太行了，那边可能就有青年党了啊。市区不太会，就偶尔的，很偶尔的可能会有一个恐怖袭击。但是上一回好像去年2024年8月吧。我可以啊，这还有大的广告牌呢，这种 LED 的广告屏，这晚上真不错，好看。这楼这是一个商场啊，哈亚的梦，一个大商场，不错呀。你好，你好。是啊，这2个啊。大楼真不错，新建的应该是土耳其的吧？土耳其在整个索马里都比较有影响力啊。在摩加迪沙的路边小餐馆吃个饭啊，明火炒菜，嘿，吃个饭，来个肉臊的蘸饼，哎哇，小哥来炒起来。来点洋葱，哎，爆香啊！来点这秘制小酱汁儿，撒点盐，哎，来点这个，哎，哦，咖喱。来点这个，这应该是鸡肉啊。chicken 啊 ，chicken masala。再来一张饼。shawarma chicken，OK。然后这充分的蘸满酱汁儿啊，再挤点小柠檬、小青柠，哎。可以，出锅了，准备。这大份我们俩人垫一口啊，不错，有鸡肉、洋葱什么都有。这鸡肉，那味道不错啊，味道可以。可以。一张饼，好吃。它这个炒菜方式跟中国很像，也是拿油先炝锅的嘛。对，但应该感觉有点像学印度，14人民币了，确实不便宜。
不便宜。酸甜口啊，相当的不错。对，像炒面片，人炒面片也这个味儿。摩加迪沙这有好多果汁摊儿啊，我在这买个手链啊，索马里国旗的，应该都是他们自己编的，不便宜，1美元一个。啥的？水果摊买苹果啊，这一个苹果0.5美金。哎，Kenya or Ethiopia？ This South Africa。啊 ？South Africa。哦，这个苹果是南非产的，0.5。他说是南非产，谁知道？拜拜。3.5块。